天哪，为何非要等到瞎了双眼才看清一切啊？大人犯下的风流罪过成为惩罚孩子的工具，他在黑暗的淫邪中生下我，让我抬不起头来，我就挖了他的双眼，叫他永远也看不见，只好在黑暗中哭泣。Oh.
听见了，我听见海浪的声响了。我是谁？是喜，是悲，冷眼看月，深沉，圆缺。